让他们再次见面一次，切磋一下武艺，究竟谁的战斗力会更强呢？一切都是未知之数，现在就放狗出笼，狼王不战，手下逼你走。又要见面了，气氛渐渐有点不对劲。当他们见面，究竟会发生什么呢？一切都是未知之数。德牧见到160斤的中亚牧羊犬，有点害怕了，现在只想逃跑，逃到那真叫一个快啊！中亚牧羊犬还是紧追不舍，步步紧逼啊！德牧现在四处乱跑，我们帮他一把。走德牧差点就被他欺负，还好被我们及时拉开了。咱们把德牧放回了狗笼里面。德牧一进入狗笼，气氛立马就不对劲了，他这会又开始凶了，忘记刚刚那个怂样了。一进入他自己的狗笼子，他仿佛又变回了老大的地位，感觉猛犬基地他就是老大，就是霸主。哎呦我的妈！